所以另外指还没累也是世界最高的书。这世界上根本就没有美人鱼啊。为什么人类是例外的耶。干嘛呀吼。没事吧？不要再跟着我了啦！我是说是要保护你呀、啊。那你叫什么名字啦？你可以叫我小灰。他们都叫我小烂的。跟汉一样的烂。那些我以为我不该。我这到底要干嘛啦？大辈子我一定要当一个好人。你已经是好人啊。从来没害怕。红烧茄子，白菜四子头，都是香味爱吃。我也有自己的人生。你们都有你们自己的人生，我的人生呢？是事坏事，不是坏事，坏事的后面就是好事。这样爱着不管有多傻，原来被人家爱是这种感觉。纯粹爱着不管有多傻。